王浚楼船破吴。上集我们说到，邓艾率魏军精兵偷偷地绕过了剑阁关口，然后接二连三地攻下了蜀汉的江油、绵竹，还有首府成都。无能的蜀汉皇帝刘禅自己反绑着双手出城投降，蜀汉从此就灭亡了。到现在三国只剩下魏和吴两国了。不过接下来魏国也要灭亡了。啊，那是谁把它消灭的？事情是这样的，司马昭灭了蜀汉之后，还没来得及攻打东吴，就得病死了。嘿，他的儿子司马炎把挂名的魏文帝曹奂废了，自己做了皇帝，建立了晋朝。公元265年到316年，晋朝定都在洛阳。历史上把这个朝代称为西晋。是这样，那还有一个东吴呢。三国中唯一留下来的东吴也早已衰落了。东吴的末皇帝孙皓是个残暴出了名的人，东吴的百姓们全都恨透他了。下面再让我们看看晋武帝司马炎又是怎样消灭东吴的吧。公元279年，晋武帝发兵20多万，分兵几路进攻东吴国都建业，其中有一路水军由益州刺史王浚率领，沿江而下向东进攻。王浚是个很有本领的将军，他早就做好了伐吴的准备。1年前他就叫人在益州建造了一大批现在渡江用的楼船，这种船很大，可容纳2000多名士兵。这么大的船，东吴可要抵挡不住了。其实东吴有个叫吴彦的太守，已经在江面上设下了拦江铁链，在水下设了1丈多高的铁锥。那吴彦怎么知道晋军要来进攻的呢？这是因为王浚在上游造船，有大量的碎木片随江水漂浮了下来。上游一定在大量的造船。副将，你快去向皇帝报告军情。是将军。臣拜见皇上。皇上，吴彦将军叫我向您报告，西晋正在准备攻打东吴。是真的吗？是啊，吴将军请求皇上增派军队，加强长江险要处的防卫。什么？增加防卫？连个晋军的影子都没看见，我不能派兵。孙皓如此昏庸，吴彦只得自谋良策，提前在江中设防，以抵御西晋的战船顺江而下。王浚的楼船可要遇到麻烦了，也许王浚会有办法。是的，王浚的楼船到达秭归后，他又吩咐晋兵造了几10只大的木筏在江面上开路，以此用来拔掉水下的铁锥。木筏上安装了灌满麻油的大火炬，这些火炬碰上了铁链，熊熊的大火把铁链都烧断了。王浚的楼船突破了吴彦的封锁线，直扑东吴国都建业。此时晋军的另外2路大军也分别从陆地直逼建业。皇上，晋军已逼近建业，臣愿领兵迎战。好，那就请丞相带3万士兵去吧。报告皇上，丞相带去的3万人马已全军覆没了。晋军这么厉害，你快再带2万水兵迎战。是。报告皇上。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难道晋军都退了吗？皇上，昨天晚上我叫士兵做好准备，今天一早出发去迎战晋军。可谁知道2万士兵昨天晚上就已经逃得无影无踪了。
从此，三国分裂的局面宣告结束，晋朝统一了中国。哦，那三国的故事全讲完了吧？是啊，接下来我们就要讲西晋的故事了。